如果你問我這輩子最倒霉的事是什麼，我會告訴你，是遇到了林之遠。如果你問我這輩子最幸運的事是什麼，我也會告訴你，是遇到了林之遠。我和林之遠是從小打到大的死對頭，他在我裙子後面貼我是豬，我就在他的課桌裡藏假蛇。全校都以為我們是臥龍鳳雛，只有我們自己知道，這叫生死之交。我生，他死，那種交情。我們曾約定好，以後誰先結婚，對方就要穿着婚紗去現場搶婚。我那時笑得前仰後合，指着他的鼻子說：林之遠，就你這直男癌，哪家姑娘瞎了眼才会嫁給你？那时的我笑得太大聲了，以至於沒聽見他那句藏在笑聲裡的最認真的告白。我和林之遠的關係起源於幼兒園，我們搶過同一個雞腿。16歲那年，我暗戀隔壁班的班草，寫了一封情書，結果被林之遠截胡了。他拿着情書站在操場旗杆下，當着全校的面大喊：蘇小喬，你這字寫得跟蟲一樣，班草看了會做噩夢的，不如你求求我，我幫你潤色一下。我氣得提着掃帚追了他3層樓。那天傍晚，他鼻青臉腫坐在天台上，一邊抹紅花油一邊抱怨：蘇小喬，你下手真狠，以後除了我誰敢娶你啊？我翻個白眼，我就是嫁給一只哈士奇也不嫁給你。林之遠嘿嘿一笑，眼底亮晶晶的。大學時，我們考到了同一個城市，他身邊的女朋友換了一個又一個，我身邊的追求者也沒斷過。每次我失戀，他都會拎着一打啤酒出現在我宿舍樓下，一邊嘲笑我眼光爛，一邊把我的頭按在他的肩膀上，嫌棄地說：別把鼻涕抹在我限量版衛衣上，很貴的。他幫我追學長，我幫他挑禮物。有一次我感冒發燒，他半夜翻牆進來，給我送了一碗熱騰騰的皮蛋瘦肉粥。我迷迷糊糊問他：林之遠，你對我這麼好，是不是暗戀我啊？他愣了一下，隨即敲了一下我的腦袋：蘇小喬，少臭美了，我那是怕你病死了，沒人陪我打遊戲，那才叫真的寂寞。我們就這樣以朋友的名義霸佔了彼此最好的青春。畢業後，我們都留在這座城市。去年，林之遠突然变得很安靜，他不再找我打遊戲，也不再嘲笑我的相親對象。我以為他終於成熟了，直到那一天，他遞給我一張喜帖：我要結婚了，蘇小喬。他笑的依稀還有當年的影子。伴娘的位置給你留着，記得包個大紅包。我的心在那一刻像是漏掉了一個節拍，但我依然笑着拍他的肩膀：行啊，林之遠，哪家姑娘這麼想不開？記得咱們的約定，到時候我真的會穿婚紗去搶親哦。婚禮前一天，我真的去租了一套婚紗，我對着鏡子練習，想着明天要在現場說什麼搞怪台詞。我甚至在想，如果我真的喊出跟我走，林之遠會不會扔下捧花，像以前每一次闖禍一樣帶着我瘋跑。婚禮當天，我穿着伴娘服，包包裡偷偷塞着那件輕婚紗。然而我沒等來婚禮，等來的是林之遠的葬禮。在趕往婚禮現場的路上，林之遠為了救一個橫穿馬路的小孩，方向盤猛轉，撞上迎面而來的貨車，喜帖變成了訃告。我在他的葬禮上看見了他的未婚妻，他哭得不成人形，遞給我一個鎖着的日記本。他說：蘇小姐，林之遠說，如果他這輩子沒能親手把這個給你，就讓我交給你。我手顫抖地打開那張所謂的喜帖，
裡面根本沒有新娘的名字。在那一欄，林之遠用鋼筆端端正正寫着新娘蘇小喬，日期等他愛我的那天。你是我的青春，我是你的遺憾。日記本的第一頁是我們16歲那天在天台的照片，背面寫着2010年6月18日，今天蘇小喬想嫁給班草。我快嫉妒瘋了，我對他說汪，其實我想說的是，蘇小喬，你回頭看看我吧，我這隻哈士奇已經等你很久了。最後一頁是出事前的一晚，2025年5月20日，明天就要跟他求婚了。如果他拒絕，我就笑着說，這只是個惡作劇。如果他答應了，不，只要他肯穿着婚紗出現在我面前，哪怕是來搶親的，我也跟他走。蘇小喬，這輩子我只做你的第二順位，只要你需要，我永遠都在。我穿上那件租來的婚紗，坐在他的墓碑前，夕陽把墓碑上的照片映得暖暖的。林之遠在照片裡笑得一如既往的痞氣，像是在說，蘇小喬，你穿這身真醜。我伸出手，指尖觸碰着冰冷的石碑。林之遠，我來搶親了，你個騙子，你為什麼不跟我走？風吹過，沒有人回答我。原來有些笑話講着講着就變成了遺憾，有些愛藏得太深，等我們想去挖掘的時候，已經隔了一個生死。這就是蘇小喬與林之遠的故事，他們用了15年去開玩笑，卻沒用1秒鐘去說真心話。林之遠留給蘇小喬最後的一份禮物，是一場永遠無法舉行的婚禮，還有一份遲到了15年的告白。他一直守在他的第二順位，守到生命終結，也沒能等來成為第一順位的那一天。如果您也曾有過那個陪你瘋陪你鬧卻被你忽略了深情的人，請點個讚，趁現在去告訴他吧。我是您的打翻故事茶，感謝您的收听。在評論區留言告訴我，如果您是蘇小喬，在看到喜帖的那一刻，您會在那天穿着婚紗去見他嗎？我們下個痛徹心扉的故事再見。